种实验哦。啦啦啦！哇，千万不可以没有这个底牌，会有惨事。你看上集小组的，这有链接可以去看哦。还有 magic 变完成，这里有一本实验书哦，里面有40种实验，你们看一些有趣的吧。先准备50ml的水在这个烧杯里，再加入食用色素，一点点就好。稍微让大家看到颜色。现在要把水倒来这边，这很安全的，只是食用色素水而已。第一个步骤是把这个转成直的，然后把这个抽起来。它水过去了。哦，这个关起来，然后这个打开，按下去。哇！抽来抽去的事情。好，这个关起来，这个打开。哦，应该跑去下面的。啊！为什么会这样？不是会跑去厕所？哇！然后呢？然后就直接就结束了。神秘。第二个是要尿尿水加下去。这个开，然后压，等等 ，stop， 实验失败，开，然后按，压，哦，他来第一格了，哇，然后这个开，哦，不错，我们现在要做下一个实验，要用它里面的药还有醋。现在呢，这两个里面有水。它有凹泡，所以要小心，它管子随时有可能会松开。2.5ml 的小苏打粉倒到20ml 的水里面，然后搅一搅。大家希望 final solution 第五滴。倒到 C2 会不会爆炸？我们刚刚滴的那个红红的叫做苯酚，两管醋。现在开始实验了，什么东西都准备好了，然后吸。然后 Open V1， 慢慢的挤。会发生什么事情？沉淀。沉淀。那我继续把它做实验吧。实验失败的，没啥。哎呦，跑去醋那里了。哎呦，泡，又变汽水了，好像失败了。到这边的时候会变色，然后你再继续到这边的时候，它颜色会消失。为什么你的颜色从到尾都是消失的呢？我们现在多滴一点好了。哦，是不是有变深？它又变回原本的透明了，然后是得到了汽水，不知道原因是什么，反正就是很酷的。我现在用这个来做 slime 看看，现在来准备做 slime 的材料。OK， 加一点点的小苏打粉。你先去抽吸，我要加红色。咕噜咕噜。上去，这边我们加一些亮粉进去。再来这个地方加入胶水，要粘住管子的。好乖，会不会成功呢？哇！哇，要满了，成功了哎！不会成功！哇！这个 STEM 叫做多到溢出来。你满了，我就满出来了。我闪了，你看，Hello, what's this? 妈妈，你看，实验室管史莱姆成功。
后我要把颜色全部打。OK， 下面这个加黄跟绿。OK。哇，变紫色了。哦，变什么颜色？会变什么颜色呢？还不知道。哦，变绿的吗？黑的。哦，变紫了，我擦了。全部打开了，被吹起。里面好像血啊，那种绿色怪物的血有沒有。它总共有40种小实验，我们只有做2个，我们还有这2个它的药还没用到，因为时间关系，所以就只有做一些些实验。这是美国人们去买的，你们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去买玩玩看哦。那你姐拜拜。嗯，好。酷。Hurry, hurry！ 哎，妈！没关系，没关系。